挺热门的一只腕表，浪琴4针月相。这只表为什么热门？它到底好在哪里？又有什么缺点呢？今天来系统的讲一讲。有位大哥选表选了很久，最后入手的这一只挺热门的浪琴4针月相，他很爱惜啊，但是天不遂人愿啊，才戴了2天，不小心啪一下掉地上，这里摔了一个坑，表也不走了。找售后呢，售后说是人为的不负责，最后呢寄到万里这边来维修哈。借此机会呢，我们聊一下这只手表。说实话，这款表确实还蛮热门的，因为万里平时见的比较多，见得多说明买的人多嘛。那么它到底好在哪里啊？首先它是浪琴这个品牌，这个品牌呢知名度比较高。第二呢，它是名将系列，名将是浪琴的当家系列啊。这款表集齐了名将的一些主要特点，这里呢又多了一个月相盘啊，辨识度非常的高哈。然后呢，它这款表有40跟42两种直径可以选择，大多数男士都可以佩戴。表盘呢有白的、蓝的、黑的、带状的，可选择的空间特别的多啊。表带呢有这个真皮的2U-P 表带，还有这个钢带可以选择啊。特别是这个皮带戴在手上舒适度是非常的好的。看一下背面。背面机芯是不是很漂亮啊？大背头的设计啊，可以一眼看到机芯。L899.5 的机芯，这个机芯也是浪琴目前的主力机型，72小时的长动储，无卡度，硅油丝，走时精准又稳定。机芯的打磨也是非常的漂亮的。这个机芯除了这个硅油丝断了，维修的成本比较高，其他的维修成本相对是比较低的。然后这个机芯也相对结构比较简单，大多数修表师傅都会修，维修也比较方便一点。说一下这只表的不足吧，一个是太热门，容易撞表，这是一点。表本身呢，30米防水，这个把头容易进水啊，这是一点。进完水以后，这个 logo 容易发黄。栏杆指针很漂亮，但是容易受蚀，秒针跟分针容易粘连在一起，导致手表不走时。时间长了以后，这个调月相这个容易卡顿，调不动。然后呢，别的好像没有什么太明显的缺点整体上是非常的好的。瑕不掩瑜，这只表总体的口碑是非常好的。万里作为维修师傅依我的看法是，现在的瑞士手表做工都非常好，只要你注意一点，不进水，不磕碰，定期保养，一表传3代，人走表还在，相信我，绝对不会有错的。